好，大家好，我们可能都听说过，第一次怀孕会对女性的大脑产生深刻的改变。但如果怀了第二胎呢？大脑又会发生什么事？这个问题，过去的研究其实很少触及，可以说是一个科学上的谜团。那么今天我们就来深入解析一篇发表在《Nature Communications》上的重要研究，一起来看看科学家们究竟发现了什么关于第二次怀孕对大脑的独特影响。所以，这项研究要问的核心问题其实非常直接，也很有趣。就是说，当一位妈妈怀第二胎的时候，她的大脑是会像电脑重置一样，把第一次的变化再走一遍吗？还是说，它会发展出一种全新的、完全不同的适应模式呢？好，我们就带着这个问题继续看下去。第一部分，我们先来谈谈为什么这个主题会是一个重要的临床知识缺口。好，那接下来第二部分，我们来看看研究团队是怎么设计这个实验来回答他们提出的问题的。这个研究设计的相当严谨，他们总共追踪了110位女性，分成3组。第一组是怀第二胎的妈妈，也就是经产妇，代号是 PRG 度。第二组是怀第一胎的妈妈，初产妇 PRG1。最后还有一组没有怀孕的女性，当作对照组。那为了要全面地了解大脑到底发生了什么变化，研究团队用了好几种先进的 MRI 技术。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他们同时用了好几个不同的镜头，去分别观察大脑的硬体，也就是灰质体积，还有网络讯号，也就是功能性连结，最后是线路布局，也就是白质的结构，非常全面。好，进入第3部分，也就是这份研究最关键的地方——核心发现。到底这些妈妈们的大脑发生了哪些具体的变化呢？首先，第一个非常重大的发现是关于大脑的灰质体积。你看哦，两组妈妈的大脑灰质其实都出现了体积减少的现象，但重点是减少的方式完全不一样。你看左边，第一次怀孕的妈妈，她们大脑的变化是广泛性的，范围非常大。但你看右边，怀第二胎的妈妈，她们的变化就相对局部，非常集中。数据告诉我们，初产妇大脑变化的范围竟然比经产妇大了将近80%，这个差异是非常显著的。那这两种模式的差异到底有多大？这么说好了，这个差异大到研究人员单只看大脑扫描的数据，就有高达80%的准确率，可以直接判断出一位女性她怀的究竟是第一胎还是第二胎，这真的很惊人。所以，这个结果带出的结论就非常明确了：第二次怀孕会在大脑中留下一个独一无二的神经特征，它绝对不是第一次怀孕的简单重播而已。当然了，2次怀孕也不是说完全没有共同点。你看图上这些黄色的区域，就是2次怀孕都会影响到的地方。这些地方主要集中在一个叫做预设模式网络，也就是 DMN 的脑区。你可以把 DMN 想象成是大脑在进行自我对话的区域，它跟我们的自我认同，也就是我是谁这个问题有很密切的关系。所以科学家推测 DMN 的这些变化很可能就是建立母亲这个全新身份的核心基础。那反过来看，这些绿色的区域，就只有在怀第二胎的妈妈大脑中才出现了独特的变化。这些区域是属于体感觉运动网络和背侧注意力网络。简单来说，它们的功能就是把我们的注意力引导到外部世界，并且对周遭的刺激做出反应。你想想，这是不是非常合理？因为怀第二胎的妈妈，她需要同时应付不止一个孩子。大脑当然就必须要升级，变得更擅长处理外部这些复杂的多重任务。好，那如果我们从大脑网络讯号的角度来看呢，会发现一种很有趣的微调效应。在我们刚刚提到的 DMN， 也就是预设模式网络里面，第一次怀孕的妈妈，她们的神经网络连接是显著增强的，这就反映了她们正在努力建立一个新的自我认同。但是到了怀第二胎的妈妈，这个网络的连接却非常稳定，几乎没有什么变化。
这说明了什么？就是说明第一次怀孕打下的基础是被完整保留下来的，第二次怀孕更像是在这个基础上做微调，而不是整个系统重灌。而且这些变化不只是发生在硬体，也延伸到了大脑的线路，也就是白质。你看，初产妇的变化主要发生在上纵束，简称 SLF。这条线路跟语言、社交能力有关，而怀第二胎的妈妈呢，她们的变化主要发生在皮质脊髓束 CST。这条线路是负责运动和感觉功能的。你看，这再次证明大脑的调整有多么的精准，完全是为了应对不同阶段、不同性质的育儿挑战而量身打造的。好，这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要澄清一下。很多人一听到大脑体积缩小，可能会很担心，想说这是不是一种退化？这一点研究团队当然也想到了，所以他们特别去检测了神经代谢物，结果发现完全没有任何异常。这项结果就告诉我们一件事，这些变化它并不是病理性的神经退化，恰恰相反，它更有力地证明了这是一种为了适应母亲角色而产生的一种非常积极而且有益的神经可塑性。那么问题来了，这些大脑结构的改变真的会影响到妈妈的实际行为吗？答案是会的。研究发现，在第一次当妈妈的人身上，大脑重塑的程度跟他们母性行为的建立有非常强烈的关联。但是呢，在怀第二胎的妈妈身上，这种关联就明显变弱了。这很可能就意味着他们的育儿模式早在第一次当妈妈的时候就已经建立起来，甚至可以说是设定好了。再来看到心理健康方面，这里也出现了很有趣的差异。我们看到，对于第一次当妈妈的人，他们的压力最高峰通常是在宝宝出生之后才出现，但对于怀第二胎的妈妈来说，他们的压力高峰竟然是提前到怀孕期间。研究人员推测，这背后的原因很可能就是他们在怀着二宝的同时，还要分心照顾大宝，所以导致压力提早来临。好，那么来到我们最后一部分，我们来把所有的发现做个总结，看看研究团队提出的假说，以及最重要的关键讯息是什么。这张总结表可以说是一目了然，清楚地列出了我们刚刚讨论的所有差异。你看，从大脑体积的变化模式，影响到的主要神经网路，功能性连结的增减，白质线路的改变，一直到心理压力高峰出现的时间点，所有证据都在告诉我们同一件事：第一次和第二次怀孕对大脑来说真的是两趟截然不同的旅程。综合了所有这些证据之后，研究团队提出了一个核心的假说，叫做微调假说。用一个简单的比喻来说明，第一次怀孕就像是一次彻底的系统重组，大脑的首要任务是从无到有，建立起母亲这个全新的身份。而第二次怀孕呢，就更像是一次效率升级，大脑不用再从头来过，而是利用第一次打下的基础来进行微调，同时强化对外的注意力，目的就是要更有效率的去应对更复杂的，也就是所谓1打2的环境。好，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这次分析可以带走的几个关键讯息。第一点，生育的次数会在女性的大脑中留下独特而且会累积的印记。第二点，第二次怀孕本身就是一个非常独特的神经生物学事件，它绝对不是单纯的重复。第三，大脑可塑性的重心会从第一次的自或重组转移到第二次的外部注意与效率。最后一点，大脑的这些适应性变化非常精确地反映了养育多个孩子时环境复杂度的增加。所以说，这次的研究分析让我们清楚看见了母亲大脑那惊人的可塑性，但这同时也引出了一个更大、更长远的问题，那就是每一次怀孕所留下的这些独特印记，在累积起来之后，长远来看会如何影响一位女性她一辈子的认知功能与情绪健康呢？我想这或许就是科学留给我们，同时也是留给每一位母亲一个非常值得继续深思的课题了。